如果让你穿越回大明，成为崇祯皇帝朱由检，面对还有7天就被灭国的死局，你是选择重演眉山自缢的悲剧，还是手握天子剑，杀出一条血路？刘贼围城，汝等惧否？不惧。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杀！预备队，先扔震天灭地雷，再扔小万人仪。1644年3月18日，城破了，在眉山那棵歪脖子槐树下解下衣带，自缢殉国。大明276年的江山至此彻底谢幕，这是史书上早已冰封的结局。原本朱由检的名字将永远与那棵槐树捆绑在一起，作为历史上最悲剧的帝王。然而，命运在时空的缝隙里发生了一场诡谲的错位。就在这山河崩塌的前夜，一个来自400年后名为珠帘的灵魂，带着对这段屈辱历史的上帝视角，生生撞入了这具正走向毁灭的帝王残躯。当前，清宫的灯火再次摇曳，镜中的人影虽然未变，但那双眼眸里已不再是朱由检的绝望，而是珠帘看透了未来300年的肃杀。紫禁城乾清宫内，珠帘看着镜子中的人影，呆呆发愣。他大抵是带着一根绳子穿越了。从记忆如洪水般涌入的那一刻起，这具身体便让他感到彻骨的寒意与不适。老天爷玩我，好不容易穿越一次，竟然穿越成了崇祯。珠帘在心底惨笑。崇祯是谁？大明朝的亡国之君，是历代君王中越努力越亡国的典型。刚愎自用，善变多疑，配合对帝王之术的平庸认知，亲手将大明送进了火葬场。更绝望的是，此刻已是崇祯17年3月10日，7天后外城陷落，9天后皇宫内城告破，皇帝自缢。往后300年的历史，不仅是老朱家的耻辱，更是整个华夏的灾难。贱奴南下，嘉定3屠，扬州10日，伏尸100万，流血万里。这哪是什么穿越，分明是灾难体验券啊！要不现在吊死算了。不，好死不如赖活，可不自杀，他又能做什么？此时的大明已经是行将就木，天灾人祸交织。朱由检耗时17年都未能逆天改命，他珠帘凭什么？带着这个沉重的问题，珠帘闭眼陷入沉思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一阵急促的脚步声打断了他的思绪。司礼监秉笔太监王承恩，那个在历史上陪崇祯走到最后的忠臣，扑通一声跪倒在地。皇爷，出大事了！来人是王承恩，你最信任的太监，也是历史上为你殉葬的唯一之人。你深吸一口气，把那根要命的绳子藏到身后，故作镇定。别慌，慢慢讲。有3件事：第一，宣伯600里加急，刘贼已经破城，正向京师杀来，总兵王承运投敌。你心头一沉，宣府一失，京城门户大开。王承恩见你面无表情，便继续汇报。第二，定西伯堂通奉旨，秦王已在殿外候旨。第三，天津巡抚冯元阳送来一封密信，你一把拿过，果然与历史无误。臣准备海船120艘，率精锐8000人，后圣驾旦夕南幸。于是你看着最信任的太监，缓缓开口，让朕前往应天府。你认为如何？奴婢不敢说。朕恕你无罪。上策。理由呢？皇爷，京城3大营，在册8万人，除去吃了空饷的，
调去别处的。如今能战之兵不足3万人，不仅如此，还都是些老弱病残，京师大抵是守不住了。与其固守北京，不如前往应天府。只要皇爷您在，咱大明就还在。奴婢斗胆，请皇爷以冯元阳之策，南迁。朕不能走。王承恩急得眼泪都快掉。你当然知道他的忠心，但你更清楚，南迁就是一条彻头彻尾的死路。京城遍布李自成细作，一旦南迁消息传出，全城将不战自乱。到那时，他只需派出一支精锐骑兵，就能断了朕所有退路。届时逃无可逃，守无可守。就算朕侥幸到了应天府，这北京城就等于白送给刘贼。你让吴三桂怎么办？他北有贱奴，南有刘贼，除了投降，他还有第2条路吗？关宁铁骑是我大明最后一支精锐，朕不想拱手让人。而你之所以解释这么多，就是要将他培养成你真正的左膀右臂。随后，你闭上双眼，再次陷入沉思。这盘棋简直就是个死局。东北贱奴虎视眈眈，北方蒙古蠢蠢欲动，国内流寇四起，恶嫖遍地，朝堂上党争不断，国库空虚。这该死的棋局究竟要怎么翻盘？猛然间，你睁开双眼，不对，历史已经改变。你突然想起，历史上的崇祯根本没收到这封南迁的密信，老天爷只给了你7天时间，让你来改变崇祯和大明的命运。正因为这封信，你凭空多出了一线生机。你只有7天时间，7天后李自成攻破外城，就是天王老子来了也无法扭转局面。思考了良久，他缓缓睁开眼，既然穿越到这个世界，肯定有办法改变历史。王承恩，朕说，你记。王承恩朝最近的小太监使了个眼色，小太监急忙从外面端进一个托盘，上面放着文房4宝：严应元，直隶通州人，前任江阴县典史一职；陈明玉，浙江上虞人，现任江阴县典史一职；冯厚敦，南直隶金台人，现任江阴训导。800里加急，让他们以最快的速度赶往京师。王承恩看着这些陌生的名字，卑微的官职，他脑子有点空。皇爷，他们3人是何身份？奴婢怎么一点印象也没有？不该问的别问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王承恩吓得脸色铁青，跪在地上磕头请罪。皇爷恕罪，奴婢这就安排人去办。等等，严应元只要1个人来就行了。第2件事，给冯元阳回信，最迟明日午时与他在通州会合。第3件事，把吴梦明、李若莲还有王之心都喊来，朕有事吩咐。遵旨。王承恩边往外走，边在心里琢磨。吴梦明是锦衣卫都指挥使，李若莲是指挥同知，他们分别是锦衣卫的1号和2号人物。王之心是东厂提督，皇爷找他们作甚？难道皇爷要杀人？略微停顿后，王承恩加快了脚步。杀人好啊，这帮误国误君的臣子都该死。可是刘贼将至，此时杀官员不好吧？想到这儿，他扇了自己一个耳光。皇爷这么做肯定有他的道理，操这份心干嘛？定西伯唐通和杜之治在门外求见，不知皇爷是否召见？崇祯一拍脑门，他竟然把这件事忘了。让他们一起进来吧。是。唐通已经被崇祯封为定西伯，只见他穿着红色的麒麟服站在门外四处偷看。当他看到吴梦明和王之行后，心里咯噔一下。锦衣卫和东厂怎么也在？他们要干什么？短短瞬间，他把这辈子干过的坏事都回忆了一遍。难道皇帝要对自己下手？他低头跟在王承恩身后，走进大殿，施礼叩拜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免礼平身。定西伯为何来此？事已至此，唐通只能实话实说。陛下，臣此次前来，一是领取军饷，二是叩谢皇恩。他麾下的8000兵马缺了5个月的饷，作为秦王之师，多少得给点才行。
否则极易引起兵变。崇祯微微一笑：“你想要多少？”唐通皱着眉，大脑飞快运转。他知道朝廷没钱，既然没钱，崇祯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警告！警告什么？警告不要向朝廷要钱。可如果没钱，这8000人吃什么喝什么？唐通思考良久后，强忍着心中的恐惧说道：“臣需1万两白银。”还不等崇祯说话，奉旨监军杜之治怒斥道：“唐总兵，哦，不对，是定西伯大人。现在朝廷缺钱缺粮，去哪儿弄1万两银子？”杜公公，你没带过兵，不知道带兵的难。我说的1万两已经够少了。唐通咬牙切齿地看着杜之治，心中无比恼怒。他搞不懂大明朝这位皇帝为什么不信任他们这些武将。崇祯看着杜之治小丑般的表现，心中冷笑。历史上就是这厮，在唐通准备迎战时，派人打开城门投降了。该死！杜之治说得好啊。朕有个问题，你要如实回答。如果朕是说如果定西伯私通刘贼，你该当如何？崇祯的话瞬间让唐通后背一凉，自己在前线奋勇杀敌，皇帝却猜疑他私通刘贼。杜之治斜视唐通一眼后，悠悠说道：“奴婢会用陛下赐的利剑砍下他的头。”陛下，臣冤枉！定西伯不必喊冤，朕说的是假如。切莫在意。朱由检摆手示意唐通不必惊慌，手一指向杜之治，厉声问道：“如果你私通刘贼，定西伯该怎么办？”杜之治连忙跪下，惶恐道：“奴婢忠于陛下，忠于大明。”朕说的是，若奴婢私通刘贼，就请定西伯砍下奴婢的头。好，崇祯拍手鼓掌。既然承认了，定西伯还不赶快动手？唐通愣了，杜之治也愣了，他以为崇祯在开玩笑。陛下说笑了，奴婢胆子小，经不起这种玩笑。崇祯面无表情盯着杜之治，厉声说道：“你来看看，你与刘贼往来的信件早已被王承恩截获，这就是你私通刘贼的铁证。”杜之治面色铁青的趴在地上，不停的磕头。陛下，奴婢冤枉，肯定是有人陷害奴婢。王公公，我是您一手带出来的，绝不会背叛陛下，请王公公明察。王承恩皱了皱眉，皇帝没有证据，那是冯元阳写的密信，杀杜之治无非是安抚唐通。想清楚这些道理后，王承恩冷哼一声：“杜之治，你私通刘贼，证据确凿，还狡辩什么？来人，将杜之治拿下，推出去听候发落。”杜之治彻底慌了，他挣扎着看了一圈，目光落到唐通身上：“唐大人，帮我求求陛下，我真的没有私通刘贼。”唐通冷哼一声，假装没听到。崇祯伸手让两个锦衣卫停下，他面带微笑的看向唐通：“定西伯按大明律私通刘贼，该当何罪？”唐通心头一震，立刻明白了崇祯的意图：按军法处置，当斩。杜之治身为监军，知法犯法，既然罪名已经查实，就按军法处置吧。唐通忍不住抬头看向崇祯，他搞不懂这位大明皇帝在搞什么名堂。唐通，杜之治私通刘贼，你还不替朕砍了他？唐通来不及多想，毕恭毕敬的跪下磕头：“臣遵旨。”说罢，他站起身来，一把抓住对方的脖领子。转身的瞬间，他再也掩饰不住内心的狂喜，狞笑着把杜之治拖出大殿外执行。片刻后，杜之治求饶的声音戛然而止。唐通心满意足地回到大殿，之前对崇祯的不满也随着杜之治的死亡而烟消云散。陛下，臣已行刑完毕，杜之治已死，不知陛下派谁监军？没有监军。陛下，臣没听懂。定西伯乃大明之栋梁，朕信你，朕相信你，所以不需要监军。王承恩，去内堂给定西伯支取2万两银子，剩下的钱朕会想办法补上。唐通泪流满面，之前受到的委屈、不信任，在这一瞬间通统消失不见。陛下，臣定当死守居庸关，不让刘贼前进半步。不，你不能死守。李自成分兵2路进攻京师，他手下的大将刘方亮现已占据保定府。一旦李自成受阻，刘方亮肯定支援，到时居庸关被两面夹击，定西伯危矣。臣不怕死。朝廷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朕不能让你失陷险境。你此去居庸关只需固守几日，在刘方亮大军合围前撤回京师即可。是，臣定当不负皇恩。吴孟明和王之行看着唐通远去的背影，心中略感不安。
安抚完唐通后，崇祯坐在龙椅上思考下一步的计划。按理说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问题是，现在他要兵没兵，要将没将。受大明战神的影响，明朝后期的皇帝没有兵权，军营有26位，其中21位都受兵部辖制。他能独自调动的只有锦衣卫和藤乡4卫。藤乡4卫后来改编为永卫营，属于精锐中的精锐。不幸的是，黄德功被派去追剿张献忠，正在千里之外作战，远水解不了近渴。就算有兵权，京师也无人可靠。既然如此，只能用孤注一掷。锦衣卫和东厂在京师有多少？回陛下，锦衣卫有3000余人，回皇爷，东厂有2000人。崇祯在心里默默盘算，3大营、锦衣卫、东厂禁军全部加起来，京师可用之人约有38000人，除去皇城必要的守卫，能调用的也就36000人。朱由检走向地图，李自成大军号称50万，实际也就20万。出陕西后，兵分成2路，沿途需要驻守。进攻北京城的约有11-12万人。虽然数量没有想象的多，但有一半是他带出来的精锐，1比4的比例，老弱病残对精锐没戏。当然，这只是他的一厢情愿。要想守住北京城，最关键的还是钱。况且大明末年，明军战力并不低，明军不满饷，满饷不可敌，何处有满饷？辽东皇太极欠了几个月的饷了。实话实说。吴孟明和王之兴互相看了一眼，他们不好意思开口，怕揭大明朝的底，丢皇帝的脸。回皇爷，锦衣卫欠饷5个月。崇祯脸色一沉，东厂也是5个月。崇祯叹了口气，想骂人，不知道骂谁去。据他所知，京师的锦衣卫和东厂是欠饷最少的。你们自己算算补足之前的欠饷，每人再发5两守城银，总共需要多少？片刻后，两人把总数报给崇祯。皇爷，锦衣卫和东厂共需75000两银子。你们知道3大营欠多少饷银吗？吴孟明，你知道什么就说什么，都这种时候了，没必要遮遮掩掩。是，3大营基本欠饷8个月。崇祯在心里算了算，3大营、5城兵马司、禁军、锦衣卫、东厂和唐通的欠饷总共有90多万银子的缺口。不考虑吴三桂的话，他至少要准备150万两银子，一部分作为赏银，一部分作为粮饷，剩下的募兵。王承恩，把户部和内堂的账册拿来。王承恩不敢怠慢，亲自把账本递到崇祯手中。翻到最后一页时，崇祯突然生出一股邪火，他啪的一声将账册扔到地上，坐在龙椅上咬牙切齿。堂堂大明朝，国库存银竟然只有黄金3000两，白银1万两，换算成银子加起来也就4万两。在北京城随便找一个大臣抄家，抄出来的财产都不止4万。他知道国库一直亏空，好在天启皇帝有魏忠贤，他有办法搞钱。崇祯上台后把魏忠贤砍了，他糊涂啊。魏忠贤也好，东林党也罢，无论谁当权都会贪，平日里贪钱也就罢了，现在国库空虚，朝廷危在旦夕，他们竟然还敢贪，找死！朕记得吴指挥使的儿子后天大婚，王承恩替朕准备一份贺礼。吴孟明顿时一愣，陛下，臣承受不起。大明朝国事繁忙，皇上竟然还惦记着他儿子的婚事，你是朕的左膀右臂，勿再推脱。王之行，你总领东厂，手下的太监们该管管了。王之行一脸茫然，他先是磕了一个头，随后谨慎地问道：陛下，臣惶恐。惶恐只是惶恐吗？杜勋出自你的门下，唐报说他进节了，可是据朕所知，他和王承胤投敌了。杜勋和王承胤投敌了。王之行听罢，脸色巨变。皇帝话语中透露的消息，杜勋投敌了，陛下是从其他渠道获得的消息，他们都没查清，消息竟然被皇帝查明了，这听起来很恐怖。难道皇帝还有其他情报组织？是奴婢管教失当，求陛下恕罪。见崇祯不说话，王之行慌了。奴婢失职，求陛下饶命。崇祯狠狠盯着王之行不说话，微微点头。既然知罪，以后早朝的时候，朕会给你将功赎过的机会。你们都是朕的近臣，有错改之，无责加勉。刘贼将至，汝等应齐心协力，帮朕御敌。臣等遵命。唯独李若莲磕头时有些失落。崇祯将他们3人的表现看在眼里，心中的计划逐渐成型。吴孟明为人还算公正，王之行能干事也敢干事，软肋也很明显，爱财如命。李若莲为人忠诚，不贪财，是个可以信任的人。既然这样，把李若莲藏在暗处，干脏活累活。吴孟明，一会儿朝会时，朕和百官的话，你要一字不漏的记下来，如有错漏，治你的罪。臣遵旨。不多时，王承恩走进天殿，
恭敬地说道：“皇爷已将2万两银子交于定西伯唐通左都御史李邦华在门外候旨，让他进来。”行叩拜之礼的同时，李邦华2只眼睛在大殿内一番搜索。当他看到吴梦明和王之行的时候，心里咯噔一下。坏了，锦衣卫头子和东厂头子同时出现，准没好事。臣李邦华奉旨面君。李邦华，有人告发你结党营私、贪赃枉法、欺君罔上，你可知罪？陛下可有证据？证据？你年俸禄不过100余两，你来告诉朕，你的万两家产从何而来？既然证据确凿，就请陛下治罪。你是左都御史，按照大明律，该当何罪？臣死罪。按照大明律，贪污60两以上者，扒掉人皮，在里面填满稻草。崇祯长叹一声：“你没罪。”李邦华有点懵，朕知道归根结底是朕的错，朕让大明朝臣吃不饱穿不暖，过去的事既往不咎，希望你以后律己律人，为大明尽心尽力。谢陛下不杀之恩，臣愿效犬马之劳。崇祯想重用李邦华，但在重用前需敲打一番。王承恩把冯元阳的信给李御史瞧一瞧。李御史，你怎么看？李邦华看完后皱着眉沉思不语。臣以为此乃中策。哦，上策是什么？臣以为陛下应固守京师，遣太子去南京监国。若京师告破，大明还有半壁江山。大殿内所有人心中同时骂了一声。李邦华继续说道：“京师乃我朝中心，根本不可废弃。若陛下此时弃城而走，大明最后一支精锐将拱手让人。反观刘贼、暴政匪兵，必不能久。辽东的贱奴才是大明的心腹大患，贱奴不敢长驱直入。若是京师失守，贱奴挥师南下，大明危矣。”崇祯眉毛一挑，不由得对李邦华刮目相看。他说的太好了，简直和历史一模一样。李御史果然才识过人。朕打算让你入阁担任首辅，如何？皇上想让我当首辅，崇祯换了19个首辅，权力很大，风险高，还得替皇帝背锅。陛下，内阁事具规矩繁多，臣直接担任首辅，有些不合规矩。朕的话就是规矩。李邦华，你怕死吗？臣不怕死。为什么？臣这一世所图不多，或位极人臣，或史书留名。今日陛下让臣担任首辅，位极人臣的愿望已经实现，能让陛下杀的人定会史书留名。臣不在乎好坏名声，只有庸庸碌碌的人才会被历史遗忘。崇祯站在原地，静静地看着这位年近古稀的老臣。李邦华就是我要找的人。崇祯转过身，声音肃穆：朕需要一个权臣，能镇压朝堂的权臣，朕会给他天大的权力。朝臣、宦官、勋贵，朕不会管，只要能弄来银子，贪得不过分，朕也不会管。朕活一天就能保他一天的荣华富贵，但是朕若是死了，那人的下场可能比严嵩还要惨，他就可以青史留名了。朕的首辅可能青史留名，也可能遗臭万年，你能承受吗？王承恩不可置信地看着崇祯。李邦华抬起头，唯独那眼睛炯炯有神，他认认真真地跪地磕头：“请陛下放心，臣不想当严嵩，只想做张居正。”好。李御史暂且退去，朕要朝会了。重用李邦华的目的是重启党争，把君臣的矛盾转移成党派矛盾。他要借李邦华的手搞钱杀人，钱从何来？短期靠抄家，长期靠税收。杀谁？内斗的文臣，贪腐的朝臣，富可敌国的勋贵，投敌叛国的商人。崇祯理了理情绪，吩咐道：“王承恩，召集百官朝堂议政。”王承恩敲响了景阳钟，清脆震耳的钟声传出10余里，响彻全城。寒冷的城墙上，3大营的士兵和宦官们在寒风中瑟瑟发抖。钟声响起时，只有几个小头目朝皇城方向瞅了一眼，随后躲在城墙垛口后，对着冻僵的手哈气，兵器散落一地，怀里的窝头冻得梆梆硬，啃不动，舍不得扔。缺饷少粮的他们，别说馒头，就是取暖的炭火都买不起。冷。崇祯17年的春天太冷了。皇极殿内，文武百官早已聚齐。崇祯深吸一口气，缓步走入。文武百官齐声叩首。崇祯站在台阶上扫视群臣，6部尚书中一半坏种，侍郎里面坏种也不少。扫视一圈后，他的目光落到内阁首辅魏藻德身上。这家伙要死了，看一眼少一眼。魏藻德身穿大红朝服，头戴乌纱帽，目光扫视一圈后，站出来后拱手说道：“陛下，据唐报，昨日刘贼攻破宣府，
直奔京师而来。崇祯点头反问：“可有御敌之策？”魏藻德脑子飞速运转，他没什么真本事，只是能说会道而已。见崇祯问，他直接说出提前准备好的答案：京师军民团结一心，定能抵御刘贼。如何团结军民？当然是用重金。朝廷要是有钱，也不至于让刘贼从陕西一路打到宣府，这不纯纯的放屁吗？崇祯目光看向李邦华，那封信必须由李邦华说出来，责任也由他承担。君王在朝堂上不能提出观点，只能选择支持提出观点的人，也就是常说的只做选择题，不做填空题。如果错了，可以甩锅到臣子身上。皇上是受到臣子蒙蔽，众卿可有办法？历史上的崇祯对帝王术一窍不通，其实也不能怪他。没人能想到皇位会落在他身上。李邦华得到崇祯的信号后，抬头冷眼斜视着魏藻德出列，说道：“陛下，刘贼来势凶猛，为保大明江山，不如让太子去往应天府，有王、定王六宫内坐以及内务宦官等少数人随行，其余人等与陛下固守京师，等待秦王之师。”众卿以为如何？崇祯心里虽然早已做好了决定，但是当着众臣的面不能立刻同意，必须按流程让朝臣参与其中。朝堂官员分为3派，在左都御史李邦华的带领下，近2成官员联名上奏，希望皇帝守京师，太子去应天府。万一北京守不住，大明朝还有半壁江山。以李明瑞为首的人则认为，太子年幼，去应天府担不起大事，不如皇帝本人亲去，放弃北京城。还有一派是赞成给事中光世亨的话，在他的鼓动下，他们都认为北京城守得住，皇上和太子都不能走，走了会造成军心不稳，百姓慌乱，不利守城。起初众人商议的还是朝堂之事，不多时就变成了人身攻击。陛下，李邦华在此关键时刻提出南迁，实乃妖言惑众，按律当斩。李明和鼠目寸光，枉为天子朝臣，德不配位，应该砍了他的头。陛下此时若是不走，等刘贼围城，想走也走不成了。肃静！众人吵得差不多了，崇祯让王承恩出声制止。他看向内阁首辅魏藻德，问道：“内阁什么态度？”内阁还未商议妥当。你们几个立刻商议。历史上，魏藻德早就做好了叛变的准备。像我这样有才能的人，李自成必然会奉我为座上宾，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所以魏藻德并不想让崇祯得逞。按照他的规划，崇祯和3位皇子都留在北京城，如果守住京师，这天大的功劳里有他一份；如果京师失守，崇祯和3位皇子便是他投降大顺的投名状，同样也是一份天大的功劳。在大明是朝臣，去大顺也是朝臣，没必要在意谁是皇帝。魏藻德回头看向其他3人低声询问意见。内阁原本有7人，前首辅陈岩、阁臣蒋德锦、次官李建泰驰援山西，在保定被刘贼抓捕。现在内阁算上魏藻德，只有4人。魏藻德微微摇头：“太子年幼，独自去应天府后，一旦遭遇朝臣、宦官或者后宫干政，将给大明带来无妄之灾。京师乃大明根本，若陛下弃之而去，等于将半壁江山拱手让与刘贼，乃陋计也。现在应当固守京师，等待秦王大军。刘贼虽惧，却都是些乌合之众。待吴三桂、关宁军一到，定会四散而逃。”内阁首辅魏藻德一字一句地说道，有理有据，无法质疑。崇祯眉毛皱了皱，3句话可谓滴水不漏。他终于领略到内阁首辅的厉害，与此同时也动了杀心。作为穿越者，他何尝不知魏藻德的心思？崇祯点点头，示意所有人回归本位。他看着众人目光：“众卿刚才所言，朕都听到了。有些人说的话是有理有据，有些人则是一派胡言。光世亨，你说京师守得住，怎么守？说来听听。”京师有100万之众，召集10万百姓，肯定能守住城池。如何召集？抓壮丁还是募兵？抓壮丁就不怕他们临阵倒戈吗？募兵钱从何来？军饷可以拖欠粮饷的，难道让百姓带着干粮守城？这钱粮是户部的事，臣只说策略好。朕现在就提拔你为户部尚书，你若是没有对策，朕就砍你的头。朕并非真正发怒，一个小小的给事中完全勾不起他的怒火。他这么做是为了引魏藻德出手。光世亨是小卒，他身后的魏藻德才是大 boss。光世亨，你是聋子吗？朕已经封你为户部尚书，请说出你的对策。听到那个请字后，光世亨真的害怕。大明朝没有几个活人能承受起崇祯的请字，有也不是他。他跪在地上，以头撞地：“陛下恕罪，臣不该在朝堂上胡言乱语，请陛下息怒。”崇祯摆手，让光世亨退回本位。现在时机不到，一会儿再杀
也不迟。他扫视众臣，悠悠说道：“朕非昏君。自天启7年8月继位以来，天灾人祸不断，本欲中兴大明，奈何天不遂人愿。今刘贼猖獗，贱奴放肆，人心不稳，京师难守。唉，很失望，不只对自己，对你们也很失望。”内阁首辅跪倒请罪。臣等该死，上不能与君分忧，下不能解百姓离苦。都平身吧。就以李邦华之计，太子永王、定王、6宫内眷以及内臣、百官等少数人随行，其余人等与朕固守京师，等待秦王之师。至于去往南京的官员名单，就由李邦华来拟定了。崇祯早就想明白了，无论历史还是现实，摆在他面前有且只有3条路：降、守、逃。他首先排除逃，一旦难逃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有名一招：不和亲，不赔款，不割地，不纳贡。天子守国门，君王死社稷。魏藻德脸色凝重，对他来说，上策是把皇帝、皇子全都留下献给李自成，只要逼迫崇祯下了退位诏书，就是天大的功劳。李自成也会给他升官加爵，但若是让太子跑了，崇祯留下死守北京城，事情就复杂了。到时候不但没有功劳，反而会被特殊针对。去往南京的官员务必认真辅佐太子，留在京师的全力协助朕一起抗击刘贼。现在说第2件事，崇祯嘴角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笑容。刚才朕让人算了算，经营守军的饷银加上募兵的钱，有150万两银子的缺口，现国库空虚，无钱可用。都说明君不满饷，满饷不可敌。为了抗击刘贼，众卿想想办法，只要凑得100万白银，就能守住京师。见众人不说话，崇祯假笑道：“既然众卿没有办法，朕倒是有个主意。请陛下明示。”捐款。在场的文武官员继续沉默。老套路，自崇祯16年起，捐了不知多少次。众卿有没有捐银子的？捐银者升官加爵。崇祯表面上着急，内心却是另一种想法。众卿啊，朕给你们机会了，你们把握不住，可别怪朕。李邦华第一个站了出来，他清楚崇祯要动手了。臣李邦华万历31年入仕为官，家里的一分一毫都来自朝廷。现朝廷有难，臣愿将家产悉数奉上，以助剿贼。李邦华忠心可见，朕大大有赏。奴婢久受皇恩，愿意捐出半数家产，以助剿贼。东厂提督王之行随后跪倒在地，忍痛捐出1半财产。这厮是真财迷，被敲打过后还敢保留1半家产，属实有点人为财死的意思。王之行忠心可见，官升3品。吴孟明想起朝会前崇祯召见时说过的话，为了迎合皇帝，也为了自保，只能硬着头皮说道：“臣愿捐银1000两。”好，吴指挥使官升1级。还有没有捐银子的？臣愿捐银500两，以解燃眉之急。臣愿捐1000两。臣愿捐800两。崇祯算了算，捐的银子从几十两到上千两不等，总数不过5万两。还有没有要捐银子的？崇祯面无表情，再次询问。百官们鸦雀无声，想捐的都捐了，剩下的用沉默表达了态度。好，既然没有捐银的，朕要借钱了。听到借钱这2个字，内阁首辅魏藻德差点笑出声。崇祯啊，崇祯，你贵为一朝天子，竟然向臣子借钱，你还能要点脸吗？王承恩见无人应答，有些着急，这样下去怕是要冷皇爷的脸面，于是急忙向王之行眨眼。王之行被王承恩瞪得难受，在心里叹了口气，再次跪倒说道：“陛下，奴婢愿捐借500两助朝廷剿贼。”好，好，好，孺子可教也。又等了片刻，见众人不说话，崇祯直接点名户部左侍郎。历史记载，户部左侍郎王正治先投降李自成，后投降谏奴。陛下，臣在。家里有多少现银？王正治算清家里银子的零头后说道：“臣家里有现银约有100两，其他财产都是物件，不是现银。既然钱不多，朕就少借点儿，借1半如何？”
崇祯穷疯了吧？100两银子都放过。憋了好一会儿，他才磕磕巴巴地说道：“陛下，臣上有老下有小，50两银子怕是花不了几天。”王侍郎放心，只要有朕一口吃的，就饿不到你们全家。崇祯的话已经说到这个份上，王正志也不好再反驳，只能哭丧着脸答应。崇祯面无表情地继续问：“工部范尚书何在？”臣在。家中有多少现银？现银不足50两。既然这么少，朕就不跟你借了。其他人眉毛一挑，抓住了重点。虽然范静文说的是实话，但只要像他一样装穷、装可怜，就能躲过一劫。张敬燕何在？家里可有现银？回陛下，臣为官清廉，家里早已无钱可用。王正志斜视着张敬燕，心中感叹：这次太狠了，竟然1文钱都不想借。张尚书说的可是实话，臣不敢说谎。崇祯脸色越来越难看，在众人的注视下，内阁首辅魏藻德缓缓出列。臣愿借500两银子以助剿贼。不，卫青会错了，朕的意思，朕是问你家中有多少现银。陈国公，崇祯毫不在意。随即把目光放到这位世袭公爵身上，然而朱纯臣没给崇祯希望。臣祖上是受皇恩世袭公爵，虽家大业大，但刘贼将至，已将家产分给奴仆，让他们逃命去了。现在府上存银不足500两，不值一提。这句话一出，皇极殿冷了下来。朱纯臣的话很明显，他宁愿把钱给手下的奴仆，也不会给崇祯一份。众卿说的可是实话。京师3大营的士卒尚且缺8个月的饷，满朝文武缺的俸禄不比他们少。筹饷一事，请陛下另想他法。崇祯朝吴孟明瞥了一眼，看到他点头后，转头看向文武百官，之前的阴霾不在，取而代之的是冷笑。如果众卿说谎，是不是犯了欺君之罪？众臣暗笑不止，欺君又如何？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崇祯敢杀人，大明朝要完了。只要留得性命，在李自成来到北京城，他们还是朝臣。陛下，臣等为国为民，操劳半生，不敢欺骗，望陛下体恤我等一片忠心。首辅大人说得好。崇祯啪啪鼓掌，其他人顿时松了口气，以为躲过一劫时，却见崇祯帝嘴角带着一股邪魅的笑容。好啊好，众卿既然说的都是实话，如果朕发现有人说谎，别怪朕不客气。吴孟明，臣在。身为锦衣卫都指挥使，吴孟明胆子大得很，但是今天看着崇祯皇帝的表情，听着他说话的语气，后背发凉。朕刚才说的话都记下了，记下了。你亲自带队去户部王正志府上去搜，如果搜出了现银超过100两，不用禀告朕，直接即没家产。财产清点完毕后送往户部，家眷押到镇抚司，听候发落。前一刻还在得意的大臣听到崇祯的话后，马上变了脸，尤其是王正志，他顿时慌了。堂堂户部左侍郎，朝廷3品大员，家里怎么可能不超过100两银子？陛下，臣不知道自己犯了什么罪，竟然要被抄家，请陛下明示。王正志清楚得很，如果崇祯在没有罪名的前提下抄家拿人，那么朝堂上的重臣能用唾沫把他淹死，这是政治游戏的基本规则。崇祯冷冷一笑，不等他说话，左都御史李邦华出列，说道：“陛下，臣弹劾户部左侍郎王正志，其罪有2：一、贪腐之罪。王正志，他祖上家境贫困，为官10几年，家产却超过10万两，那些钱必是贪腐而来。”不等他反应，却见崇祯微微一笑，说道：“李御史严重了。”王正志和李邦华同时一愣，崇祯面带微笑着说道：“王正志不祥的预感越来越强烈。”王侍郎说他府上现银不超100两，如果是真的，说明他是个大大的清官忠臣。如果搜出来的现银超过了100两，只有2种可能：那些钱不是王侍郎，有可能是偷的，也可能是抢的。不管怎么来的，肯定都是不义之财。王侍郎故意欺骗朕，犯了欺君之罪。王侍郎，你自己说，是1还是2？王正志整个人都傻了，他万万没想到崇祯竟然有这么大的脑回路。见事态已经无法挽回，王正志决定用阳谋。若是陛下缺钱，臣愿捐出全部家产以作军饷，请陛下看在臣忠心耿耿的份上，看在臣为大明操劳半生的份上，饶了臣的家人。满朝文武嫌弃地看了一眼，随后同时看向崇祯，眼神里写满了询问。崇祯可以搞，但不能通过这种方式搞钱，这是原则性的问题，谁也不敢保证自己不是下一个。哼！崇祯冷哼一声，他背过双手，不屑地说道：“就凭你也想资助朝廷，你也配？”
200万两银子是什么概念？崇祯15年以来，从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。朕知道你们心中有虑，这200万两银子，朕此前也不知道，是昨夜梦中祖父皇帝托梦告诉朕的。虽然他们对怪力乱神的说法很是敬畏，但没有坐实的事儿不能当真。陛下不知银子藏在何处。王承恩，养心殿后面有一处地窖，银子就埋在里面，你马上安排人去挖，掘地3尺也要找到。随着王承恩离开，皇极殿内陷入到短暂的安静之中。所有人坐在龙椅之上，内心淡定。万历藏的这200万两银子，史书上有记载，只是崇祯不知道而已。不多时，王承恩捧着一锭银子，笑着跑了回来。皇爷，果然在养心殿后面的地窖里挖出了银子，粗略估算至少100万两以上。朝堂一片惊呼之声。朱三，你还有什么狡辩的？已经懵了，这些银子如同一记重锤砸在他的心口，让他失去了抵抗的力气。臣有罪，臣自愿捐出全部家产，求陛下饶了臣一家。什么罪？臣有贪墨之罪。朕给过你机会。见崇祯要对周延务下手，张敬力纷纷下跪求情，请陛下息怒。他们十分清楚，如果周延务被治罪，后面倒霉的就是他们。这些书生口口声声为了大明干的事，却一心为己，什么仁义礼智信，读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王承恩，王承恩正站在旁边看热闹，被突如其来的喊声吓了一跳。他谨慎地用眼角余光看向崇祯，去陪着吴祖辉审一起去，把朕刚才念过名字的官员都查一遍，凡与所说不符者，不用请旨，直接抄家拿人。是。吴孟明和王之行带着锦衣卫走出宫门时，两人相视一眼，他们有种预感，当年扫除魏忠贤的那个崇祯又回来了。那次只针对阉党，这次皇上针对的是所有人。他庆幸自己捐钱，同时又有些害怕，因为他的家产还有很多。随着吴孟明的背影消失，崇祯终于松了口气。关键时刻还得靠锦衣卫和东厂。明朝皇权并不是一家独掌，在很多方面受挟制。以军队为例，京师除了永卫营能独自调动的军事力量，只有锦衣卫和东厂。看着吴孟明和王之兴远去的身影，王正志绝望了。他想不明白崇祯为什么变了，之前是优柔寡断，现在是快刀斩乱麻。他茫然地看着内阁首辅，把希望放到了他身上。崇祯说得很清楚，被点名的官员都会查，这些人的身份一个比一个尊贵，有首辅陈国公朱纯臣、工部尚书范敬文等人。除了范敬文，其他人都慌了，因为只有范敬文说了实话。魏藻德和张敬嫣跪倒，不等他们求情，崇祯伸手制止。锦衣卫和东厂办事快得很，朕估摸着1个时辰就能回来。到时候还王侍郎一个公道。眯着眼明白了朱由检的想法，不管朝廷缺不缺钱，个名义抄他们的家。既然这样，那就退一步，家产不要了，辞官归乡。他朝他的党羽使了个眼色，随后朝朱由检叩首。陛下既然要抄我等的家，臣愿奉上全部家产，辞官归乡。不准！朕必须查明真相，给你们一个公道。届时再辞官还乡不迟。李邦华见状，决定再添一把火。他出班拱手说道：“臣李邦华弹劾魏造德，德不配位，结党营私，贪墨军饷，欺君罔上，请陛下明察。”臣复议，臣也复议，请求查办。脸色变得很难看。本来用辞官来明哲保身，没料到你要赶尽杀绝，怎么办呢？目光在朝堂上游动，寻找团结的力量。他不会轻易认输，越是这种时候，越要想办法自保。想到这儿，他看向正跪在地上的陈国公，顿时大喜。魏藻德递了个眼神，朱纯臣正愁不知应对。见首辅给自己眼色，立马就达成统一战线。两人同时站起身，抱拳拱手，朝被点过名和没点名的官员说道：“诸位，刘贼犯京告急，皇上竟要抄我等的家筹措军饷。今天缺饷抄我家，明天就会抄尔等的家。等满朝文武被抄光了，他是不是要挖祖陵了？大胆！来人，把给我拿下！拿下！”朕让你捐钱不捐，向你借钱不借，问你家有多少现银，你说没钱，你怕什么？内阁首辅，年俸禄折银不过100两，你入朝为官仅4年，数万家财从何而来？来说，财产是他最大的问题。
不用锦衣卫，随便查都能查出俸禄对不上数。可大明朝的官都贪，他不贪便是不合流，更做不到首辅的位置上。若是平时，朕会罢你的官，但现在，恕罪当诛。来人，将拉出去众，家产抄没充公。是。大殿瞬间冷得让人不寒而栗，首辅愣在原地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他没想到陛下竟然敢杀自己。李若莲双拳紧握，不是害怕，是激动。陛下终于对这帮文章下手了，太解气了。李若莲见锦衣卫在发愣，马上怒道：“你们4个是聋子吗？还不拉下去行刑！”是。锦衣卫冲上来，架着首辅，拖出了大门。众人围绕粮草筹措、军饷调配、经营3大营军械整备与兵力布防等军国要务彻夜商讨，直至天色微明，方才将各项事宜逐一部署妥当。朱由检深吸一口气，历史上的朱由检总说群臣误我，此刻他深信不疑，大明已经没有血可以吸了，再吸下去亡国灭种。你朱由检不敢做的事，我做；你朱由检不愿杀的人，我杀；你朱由检不愿担的骂名，我担；你朱由检救不了的大明，我救。快速恢复冷静，往后的刘贼将至，经营空虚，兵部即刻开始募兵。遵旨，陛下。那些银子是真的。松了口气，他抬头看了一眼陛下，心中却是无比担忧。抄家只能是解一时之渴，此时抄家不利守城。朕有分寸，说一下募兵的计划。臣计划先把拖欠3大营的饷膳发了，再发5两守城银。这些人比普通百姓强许多。随后在京师各处设立100余个募兵点，年轻力壮者发4两守城银，年长者发3两。前面的没问题，太苛。此次募兵条件放宽，只要能拿起砖头的人都可以招募。陛下，募兵历来只招募年轻力壮者，您的条件怕是太宽松。唉，朕何尝不知？可是京师鼠疫横行，别说年轻力壮者，能作战的老幼妇孺又有多少？是啊，大明的敌人不止刘贼，还有鼠疫贱奴。魏藻德此刻心态已经崩了。诸位同僚，我平日里待诸位不薄，帮我！若是平时肯定有人求饶，但今天不同。大臣为了自保，向皇帝站队。就在他们犹豫时，主体2开始破口大骂。朱由检昏君！朱由检昏君！在位17年，昏庸无道，误国误民，大明朝就要毁在你这个亡国之日！陛下，魏造得以正法。大殿内真落可闻，成国公支门悄悄下跪，求男人冷笑：“刚才你站起来作甚？”朱纯臣浑身一颤，跪在地上。大气不敢出。陛下，臣刚才想制止大司官员。崇祯不屑的一笑，问道：“内阁首辅已经伏法，现首辅位置空缺，诸位可有人选推荐？”见众人不语，提议让李御史入阁。众人纷纷松口气，高喊：“陛下圣明！”即日起，李邦明入内阁，担任首辅大臣。至于吏部和礼部尚书的缺，容朕想想。他目光在朝堂上扫视片刻后，有了主意。礼部尚书张巡彦，你可认罪？张巡彦终于等到这句话。臣有罪，求陛下开恩啊！既已认罪，就免去你兵部尚书一职，听候发落。谢陛下隆恩。即日起，韩卓成卸任御史一职，转任礼部尚书。内阁大臣范景文任礼部尚书。内阁大臣方月贡任户部尚书。文武百官齐声跪倒。陛下圣明，我等谨遵圣上旨意。皇帝长舒一口气，汝等回到衙门，各司其职，不得有误。内科和秦承伯留下。臣等遵旨。没被点名的人可以走了。群臣如获大赦。内阁和杨承伯随朕去往偏殿，其余人给朕在这儿等，等吴孟明和王之士回来，没有问题的才能离开。陛下恕罪，臣知错了。陛下念在臣祖上功劳的份上，就饶了臣吧。李若莲，派人守住大殿，要吃给吃，要喝给喝，擅自离开者斩。遵旨。朱由检深吸一口气，历史上的朱由检总说群臣误我，此刻他深信不疑，大明已经没有血可以吸了，
再吸下去，亡国灭种了。你朱由检不敢做的事，我做；你朱由检不愿杀的人，我杀；你朱由检不愿担的骂名，我担；你朱由检救不了的大名，我救。往后的日子，朝堂即是战场，没有无欲无求的活人，只有无欲无求的死也。他们追求的是过程。现在时局拿他们开刀，朱由检首先单独召见了李邦华，不等殿门关闭，主题已直接进入正题。刘贼将至，经营空虚，兵部即刻开始募兵。遵旨，陛下。那些银子是真的。松了口气，他抬头看了一眼陛下，心中却是无比担忧。抄家只能是解一时之渴，此时抄家不利守城。朕有分寸，说一下募兵的计划。臣计划先把拖欠3大营的饷膳发了，再发5两守城银。这些人比普通百姓强许多。随后在京师各处设立100余个募兵点，年轻力壮者发4两守城银，年长者发3两。前面的没问题，太苛。此次募兵条件放宽，只要能拿起砖头的人都可以招募。陛下，募兵历来只招募年轻力壮者，您的条件怕是太宽松。皇城外，京师大部分官员都来，名单上的来此随太子南迁，有些不在名单上的来此是为了送行。两边站着锦衣卫和厂卫，他们穿着京师3大营的盔甲。他高说道：“弓弩火器应俱全，正养天子3代之名，向诸位承诺。”负责护送的厂卫和锦衣卫顿时精神一振。官员和勋贵们没什么反应，即刻启程。没有钟鼓，也没有乐器。太子南迁的车队在午门前集结完毕，随着朱由检一声令下，100余架马车缓缓起升，驶离京师。出了左大门后，车队行进速度非常快。在他们离开城门同时，京师外几个商人模样的人飞身上马，朝不同方向疾驰而去。都督，此去通州不足60里，属下以为应快马加鞭赶路，缓怕生变。一路颠簸，我怕女眷们无法承受。一路颠簸，李阁老出发前让人在里面垫了厚厚的被褥，不会太颠簸。行。你通知下去，所有人快马加鞭，遵命。京师外，看着南京的车队消失在黑暗中，勋贵和大臣们转身就要离开。陛下有旨意。众人停下脚步，转回身来到伸缩小前。此时，诸位，朕今天出来送行，竟遇到刺客，好在锦衣卫护卫得力，已将刺客正法。说完这话，众人皆惊。皇帝遇刺这么大事，怎么没听说呢？还没得大家往下细想，又听崇祯说道：“今事不安全，诸位身怀巨贾，深夜独行，遇到贼人怎么办？这样吧。为了你们的安全，朕特意在皇城之中圈出一块地方，汝等将马车放到此处，等天明之后，朕派人将马车送回去，如何？”陛下这句话是几个意思？借不到钱改抢了是吧？陛下为国事操劳，本就疲惫，老臣就不麻烦陛下了。老臣请告退。他不等皇帝答应，转身就走。王承恩，臣在。去将午门前和左安门附近的马车全部牵到皇城之中，如遇阻拦，就地抓了，押送镇抚司。遵旨。求陛下开恩，老臣积攒半生的积蓄都在马车上。陛下若是将这些家产没收，老臣我生不如死。国丈言重了，朕怎么会没收你的家产？只是朕记得国丈亲口说过，家中贫寒无钱可用，去年一度向周皇后借钱度日，不知今日这些家财从何而来？是偷的、抢的，还是贪墨而来？你可以不说，但锦衣卫的诏狱能让你开口，要试试吗？陛下，纵使老臣有万贯家财，也是受皇家赏赐而来，何来贪腐一说？呵呵，既然国丈说这些钱财都是皇家赏赐，那么朕就不客气了。现皇家有难，正是用钱之急。朕以天子之名，将这些赏赐暂且收回，等朝廷富裕了，加倍奉还。陛下乃大明天子，岂能出尔反尔？况且赏赐如同泼出去的水，岂有收回的道理？朕就是道理。王承恩，还不速速将这些马车牵进皇城？奴婢遵旨。国丈家产千万，马车上最装了8成的，剩下的2成是不是藏在府上？要不朕让东厂去挖，掘地3尺找不到，就掘地4尺。朕不是不敢杀你，东厂和锦衣卫有很多让你悄无声息死去的办法。朕很喜欢周皇后，你活着的意义是不让她伤心，仅此而已。如果你继续放肆，休怪朕无情。
左都督一路辛苦，我已得到消息，刘贼昨日攻陷河间府，必须加快速度，才能甩开他们。通知所有人，快马加鞭。都督，道路泥泞，若是马车速度太快，容易翻车。且这些马匹都以耐力见长，并不善奔跑，只能缓行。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如果刘贼派出一支轻骑，不用骑兵冲阵，围着车队轮番放箭就行。在骑兵眼里，这些马车是活靶子，到时他们追不上，跑不掉，时间一长会被活活拖累死。冯巡抚，高千惠，我有一计。高千虎带2000人快马赶往武亭城外，到达后就地休息，以逸待战。假如刘贼派轻骑截杀太子，高千虎正好可以抵挡。如果不来，等车队到达后，再一同前往直活登船入海，如何？同意。遵命。通知所有人，快马加鞭。报！昨夜探马传来消息，崇祯下令让太子南迁，他自己固守京城。哈哈哈哈！这真是瞌睡来了遇到枕头。传我命令，集合出发，直促。千户大人，探马来报，西北20里发现一股骑兵，数量3000以上。你他娘的没脑子吗？骑兵都是精锐，2000骑兵是敌是友，说清楚。穿边军盔甲，似乎是友军。友军个屁！附近就算有精锐，也被陛下调到京师驻防了。这些人肯定是穿着边军的盔甲的敌人，想用这种方法以假乱真。传令所有人准备迎敌，出发！奋勇破敌，赏银50两，负伤不退，官升1级，白粮赏银，自飞于府。战死沙场，官升3级，赏银200两，忠烈自留名。骑兵迎敌，全体都有。贼进100步，鸟痛手在前激发；50步外各射手放箭。贼50步，骑兵在前，步兵在后，全体冲锋。求求大明共赴国难，求求大明复我河山。战至最后，绝不休战。日月江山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将士们，随我一起破阵！冲！为国效力，舍生忘死！稳住阵脚，盾牌在前！众将士，随我突围！全军听令，随我杀回去！众将士，随我回援步兵兄弟！遵命！活捉朱慈团，随我冲！
活捉诸此团，官升6级，赏黄金1000两。太子车驾在何处？军爷，小的不知道。比马拉的车在前头。你可是大明太子朱慈全？最后一遍，他可是太子。我们替身，太子根本不在城中。太子南迁俱是诱饵，君深入，中计了。朱慈轩，将军，后方有变。护国安邦就在今夜，随我向前。速用骑射之术，莫陷近战。击退敌骑，自检。张公公可安好？洒家尚可支撑。锦衣卫听令，即刻起，全军由张公公统辖。遵命。高千户放心，待凯旋，共饮热茶。锦衣卫，随我向前！速撤，与主力会合。天时地利，皆不在我。将军，以逸待劳，我军疲惫，当速撤退。撤！可战场上那些兄弟，各安天命，五马之卒，就会亦难脱险。赵大能、末将在，率500锦衣卫随张公公亲拿敌将王士德，若其撤退，即刻回援。王生海在，带200楚卫支援步兵战线，速解围困。余下人马随我整肃战场，救治伤员。将士用命，山河同悲。携2车抚恤银返驻地休整。名册呈骆总督，陛下必后复忠魂，刻明忠烈祠。末将遵命。刘都督，太子安危如何？太子无恙，已先行转移。诸位车驾延缓敌势，方为我军争取战机。抵京后，定为诸位请功。太子车驾，你竟让我等做诱敌之策！太子有永卫营精锐护送，早已安抵直托海船，此乃陛下深谋，以保国本。启程，护送太子车驾直抵直突。将士们，尔等乃朕之亲军，拖延敌军1日，京师便故1分。此行牵系山河，不负皇恩，使命必达。永卫营，出征！陛下，臣此行定不负皇恩。此行筹谋为何？隐于险要，以弓弩火器扰敌行军，得手即退，反复周旋，此策难成。你我推演，朕为敌将，日行50里，3路轻骑暗伏，你当如何？避敌主力，专轻探马，遇单则至，遇众则退。庞子敬，永卫营与3大营多久未尝肉味了？回陛下，你记不清了。黄承恩，明日遣人赴南苑，猎取3军，诺暖心。奴婢领旨。太子，这会儿应该准备动手了吧？太子殿下，官僚登丁水师总兵黄飞求见。宣，臣黄飞叩见太子殿下，参见左都督。
黄总兵免礼，赐坐货。水师兵员战船几何？兵士21286人，双甲板浮船2艘，大浮船近百，哨船、东船等各百余艘。密奏：刘泽清假护送之名，行挟持之实，奉旨命设计诛逆，护太子安抵南京。钦此。臣领旨。非活禽，乃诛逆，刀斧鸟铳皆可。主将寂寞，军心自定，邀其登船，入我水师之域。其必以战马难登船推脱，万五之众，船难容载。若请太子近身。二位且看。父皇离京密谕，天干地燥，用火药。来者止步，再进放线。山东总兵麾下，奉旨护送太子，此乃公文。太子要刘总兵入城议事，何时可至？刘总兵坠马负伤，难入城门，恳请太子移驾军中，万全护佑。国家军规，楚军安危重于山岳，总兵当亲入城拜见。末将复命，大军将至，万望无伤有君。总兵大人，末将该说的都说了，他们还是要求您去城中议事。你他娘的没骗老子吧？总兵大人玩笑了，末将只忠于总兵大人，其他的都靠边站。所有辎重就地扎营，所有骑兵跟上老子，去铁门关拿军饷。今儿晴天，子时的月亮正好挂在南天正中，咱们背南朝北，铁门关上的东西能看得清清楚楚。将领命。徒儿三，一会儿到了城门外，你带着10几个人盯着左两侧城墙，如果看到火星，哪怕是一丝火星，立刻大声出来，听到走马上领。如果看到有人张弓大怎么办吧？二，总兵大人，末将在。拿上盾牌，围在老子身边，别管老子干什么，直接都做。末将领命。张远，去叫门。在下张远，奉命传话：山东总兵刘泽清奉旨护送太子去往南京，请太子军中议事。刘都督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这是请吗？分明是命令。如果太子不去，难道他还想造反不成？缺钱。既然圣旨上说太子带着军饷，他就不会放过这些钱。在他眼里，太子可以不要，钱不给钱，他会造反。他不会造反，但是会攻城。既然刘总兵不便进城，那就让他来城门前议事。走，去会一会刘都督。记住，尽量将马车往城门下赶，火炮和火铳太重，平射容易，向下射极难操作。只要躲在城门前，他们就没办法偷袭。手冲威力小，咱们的小败山芋扛不住。刘胜兵睡马伤到哪儿了？能不能站出让我瞧瞧？刘都督见谅，属下刚服了药，不能见风。太子殿下就在本官身后，你还不出演星夜神真理？是土城难挡万物之众。臣徒三参见太子殿下。臣坠马受伤，不能受风，只能用盾牌挡着点儿，望太子殿下见谅。本宫看不清你的脸，拿火把来，让皇太子殿下看清楚些。我的妈！我的姥姥，怎么回事？不知道，好像是总兵大人的马车炸了。总兵大人没事吧？应该没事。走去看看。太子殿下，您没事吧？刘都督，找到华边了吗？应该是死了。那就好。弟兄们，总兵大人被朝廷的人炸死了。总兵为朝廷出生入死，朝廷却恩将仇报，你们同意吗？有朝一日，我们是不是也会落得如此下场？众将听令，所有人收起武器。都督要干什么？太子殿下，臣要去当说客，顺便将他们收编麾下，在城墙喊话就是了。为何要亲行？是啊，刘都督，派的3群夫们到了就来不及了。如果臣失败，请殿下再对换成普通士兵，慌张放赵一起混出城去。都督保重。本官乃5军都督府中军左都督，你们谁的官最大？在下令天下之事进京勤行。副将李良才，刘都督想说什么？拒不听号命，还克扣军饷，犯贪墨之罪；与刘贼往来书信，犯通敌之罪，该当问斩。凡诛杀李良才者，官升3级，赏银1000两。李良才部编制不变，所有人官升1级。本官问你，接不接旨？李良此行假传圣旨，杀了他，替总兵大人报仇雪恨。本官曾有3个意：护送太子去往南京，2是给你们发放军饷，之前拖欠的军饷全部补齐，每人再发5两银子。属下田良任参屌一职，拜见刘都督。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。随本都督去城前领取饷银，随后分成2部分，一部分护送太子前往南京，另一部分与本都督进京勤王。孤臣一诺安山河，赤心可照日月明。陛下，唐通兵败居庸关，正率领7000残兵退往京师，现已到达，紧随其后，来势汹汹。此战我军损3000余人，但70%是被刘贼裹挟的百姓。
刘贼刘方的粮食已到达京师西南50里处，预计明日抵达京师城下。通州官操兵已全部停运，所有在离京域勋贵和朝臣家中停靠在天鼎码头。永卫营昨夜回京，除1人受伤外，并无其他损失。此次出征共斩杀刘贼探马27人，俘获刘贼2人，战马29匹。左都督即麾下13000兵马已到天津城外，预计3日后抵达京师。太子乘船入海，现已到达海州附近，诸事顺利。李阁老，这些天招募了多少百姓？回陛下，共招募百姓78247人，均已分帕武器。方尚书迁徙了多少百姓？回陛下，京师方圆50里的百姓已经全部迁入城内，50里之外的地方鞭长莫及。好了，诸位回去后准备一下，明天与朕一起登上城楼，看看刘贼到底长什么样子。陛下，臣弹劾定西伯。刘贼虽然攻破宁武关关，但损兵折将7、8万人，他就算不敌，也能多挡10几日。可甚至不但在折损的兵将与刘贼相差无少，臣请陛下治3的罪。臣复议，臣也复议。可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治他的罪有些不合适吧？陛下，听说唐通据守居庸关时，与刘贼有书信往来，此次回国是有外合打开城门，放刘贼进城。陛下曾败退居通关，遣留萨必批火药、火铳，还有红衣大炮，是资敌。朕已经知晓重轻的意思了，此事关系重大，容朕想想。陛下，这些书并非指甲，没有防护能力。即将射击实验，皆且成诗书防弹效果。陛下聪明绝顶，远胜常人。别拍马屁了，快将消息传下去，让没有铠甲的士兵照此方法制作铠甲，用绳子将书册穿好，挂在身上即可。报，陛下，西北方向发现一股敌军，旗子上写的“顺”字，似是李闯贼的主力大军到了。果不其然，一支顺军骑兵正朝京师的方向疾驰而来，在他们前面有几个零星的骑兵正玩命的策马回奔。不用想，那些都是叛。陛下为何说他们不是来决战壕的？夜黑风高，城上的人看不到。如果是决战壕，为何不在晚上决？白天决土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用这些人命试探出各个城门上守军和火炮的数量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其他城门外也有刘贼在决土。陛下，末将即刻下令迎敌。不急，朕认为他们会半路折返，等他们冲到一半时再开火不迟。陛下神机妙算，实乃当代卧龙。李阁老，前些日朕让范景文将南苑的猎物都带回京师，现在刘贼攻城在即，将那些猎物分给守城的军民吧，提升士气。还有，从今日起在城中设粥铺，朕不但要这些守城的将士们吃上热饭，也要让城中百姓吃饱喝暖。臣遵旨。朕前些日让你招募的死士怎么样了？臣招募了400多人，武器盔甲已全部配齐，让他们准备好，今夜行动。你让守军在入夜后每隔半个时辰放一次炮，同时放人进瓮城，将敌军围歼。遵旨。皇上，今日派百姓试探守军和火炮部士，其他各城门都遇到了抵抗，唯独西面的副城门没有一点火炮，就是鸟铳都没人放。据探马说，他中千咬看棍头上有很多人，根据衣服判断，当时都入千里计谋，似乎就在城头上督军。亦或是你副城门怕炮声，没让放炮？皇上，我看是被吓傻了，不如今夜派杜勋进城，逼迫误会陈了议和。大军刚到北京城下，急需休整。现在派杜勋找年轻皇帝议和，有2个目的：一是让我军有休息的决心；二是通过议和在崔十五守城的迷气皇帝。只要我们把条件放宽，他应该会同意。一旦同意议和指数，守城的底气就没了，到时候攻城。何事？皇爷，江阴典史孝到了。谁？是江阴典史到了，快让他进来！不，快把他请进来。典史乃未入流小吏，陛下竟用请字。臣叩见陛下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陛下投降刘贼的皆在右臂绑白布，臣为了迷惑刘贼才会如此打扮，请陛下见谅。无妨，严典史快请，朕可算把你盼来了。臣惶恐，请陛下示下。严典史平身吧。朕找你来是为了守城，仅此而已。谢陛下。晚饭吃了吗？王承恩，让上闪剑弄2个菜，再熬点粥。陛下，臣不胜感激。严典史，刘贼大军围城，
朕把京师交给你，你有把握守住吗？陛下不妥。如果陛下想重用臣，请让臣在城头上据守几日，臣一定不辱使命。这样吧，西便门的守将是锦衣卫指挥同知王国兴，你去他那儿守城。朕希望你站在将领的角度上，用策略、用脑子守城，如此京师可守。好个严应元！陛下，臣有一事不明，请陛下示下。讲。孙子兵法曰：攻心为上，攻城为下；心战为上，兵战为下。刘贼大军围城，可有针对敌军的攻心之计？读过兵法，略知一二。王承恩，奴婢在。准备一些白布，宽有2丈，越长越好。明日挂在城墙之下。是要在白布上写字吗？对，你觉得写什么字比较合适？陛下，臣以为在白布上写着这个字比较合适：投降者免罪臣亏，于官复原职，粮饷充足，不欠军饷。朕还有治谁的罪？臣遵旨。退下吧。伪造一份忠旨，你乔装改扮后，亲自给户部右侍郎吴为华送去，让他从西便门出城。出城后找李自成议和。你派这官人将吴为华的府邸包围，如果他不接王叔安手上的旨意，你就用他全家人的性命逼迫他，另派几人跟着他。等他从西便门出城后，立刻将他府上所有家眷全部逮捕，听候发落。陛下为何不杀了他？朕怕脏了你们的手，恶人自有恶人杀。朕把这个机会交给李闯贼。此粮降了以后，以大明子民鲜血换侯爵。今日且借中年之道，清君侧。皇爷，杜勋回来了，正在皇城外跪地求见。投降之人竟然还敢回来！来人！皇爷，奴婢错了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杜先身为上善监掌印太监，不思未尽却临阵投降，颇负朕望。立刻将他押到阜成门城楼之上，斩首示众，灭三族。皇上，您睡了吗？皇上，什么事？皇上，是刘宗敏刘将军，他有急事求见。让他进来吧。皇上恕罪，臣不应该打扰皇上休息，但派人前来议和，臣做不了主，万般无奈前来打扰。来议和的是什么人？吴为华，官任户部右侍郎一职。宗敏，你带着吴为华去中军大帐，朕稍后就到。通知军师宋四、左辅牛金星去中军大帐商量议和的事。把安他喊过来，朕有事问他。臣叩见皇上。来吧，朕有话问你。臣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认识吴为华吗？户部右郎吴为华是顺台人，恭顺彭玉、吴允之后。先祖是鞑靼巴图特部人，永乐年归顺明廷。朱棣赐姓吴，听说。有话说有屁放！一个男人婆婆妈妈的，真像个娘们。皇上恕罪，皇上恕罪。臣刚才说过的话都是事实，想说没敢说过的话是传言，所以臣才会犹豫。说。遵旨。传言吴为华与严禁贸易陕西商人勾结的身份掩护，不但将明廷一木冒败的铁矿火器，他要卖给建尼，甚至在辽廷的旅战密信息也通吴为华之手，告诉不了建尼。好了，退下吧。臣告退。走。去中军大帐。臣等参见皇上。臣叩见大顺皇帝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起来吧。吴为华，我听说是朱由检让你来议和的，你这么没骨气，朱由检知道吗？我是被逼的，若是不来，锦衣卫那帮狗就会把我的家人抓起来押往诏狱。朱由检打算怎么议和？这是崇祯拟定的宗旨，臣恭请大顺皇帝预览。皇上在信中说，他愿意支付100万两白银为军费，并割陕西、山西、河南3省为封地，条件是大顺军退守河南，往西南驻张献忠，并派精锐前往辽东，与共剿建奴。皇上千万不要上当，这是朱由检的缓兵之计。皇上，现在大军已经将北京团团包围，朱由检唯一的出路是退位，把疆让给大。别急。朕不会上崇祯的当。主体一，朕有几个问题想问你，你要如实回答。大顺皇帝陛下，请讲。你从哪个城门出的城？整个北京城有多少守军？西便门上又有多少守军？多少火炮？前些天城中募兵来着，加上已有的守军，守城的人数约有11、2万。西便门守军应该不到1万，火炮、火铳、佛郎炮、佛郎提铳加起来超过100，其他小型领器也有大几百。你不会骗朕吧？大顺皇帝陛下，臣说的都有一个想法。现在臣请陛下早日攻破城池，让臣和臣的家人早日脱离突破的胁迫。不知陛下还有何指教？北京城各城门的守将中有熟人吗？皇上，京师各城门说和内阁最新任命的，臣与他们关系一般。臣回去后打算用重金收买，或许能买通1、2个守将。你可以回去了。谢陛下。夜袭！皇上，是灭星夜袭！夜黑风高，看不清人数。为了确保皇上安全，
请皇上随臣来与大部队会合。你果然在骗朕，借着诱和的名义搞偷袭。陛下，臣没有，这绝对是他奸计，他想借陛下的手杀了臣。公三为什么要借陛下的手杀你？皇上，杀了他吧！这人早就失去了信任，留着也没用，只会浪费粮食。刘将军稍等，我觉得此事有蹊跷。皇上，急报！说，刚才有人趁夜夜袭时，将天三将军的粮草放火点燃。天干物燥，风势猛，火势凶猛。刘将军请皇上速派兵协助灭火。什么？朱由检，朕是杀戮！起兵攻城！将士们，大明立国300年，天子守国门，君王死社稷，朕今天就要履行誓言。将士们，大明立国300年，君王死社稷，朕今天就要履行誓言。刘贼围城，汝等惧否？不惧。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杀！灯火来！皇爷，这里太危险了，快下去吧！皇爷，此地不宜久留，请皇爷移驾城中。让火炮向前移动，把城楼上那几个举盾的太监给我炸碎了！走，去西便门。预备队，先扔震天灭地雷，再扔小万人仪。鲁巴士兵威武，投降者免罪，官不原职，粮饷充足，不欠军饷。吾皇万岁！投降者免罪，粮欠军饷。此次北伐明廷，其他诸位将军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，唯独你，先是旗下杜维贪功冒进3000长途明太子，结果没抓住他不说，反而白白损2000多兵马。随后你行军缓将后，比军不严，导致两脚锁城挡在北京城外，让他溜进了城中。再者，大军好不容易积攒起来的士气，被这一把火烧得干干净净。本来明日就可以攻城，现在士气没了，还怎么打？属下自知有错，请陛下和宗闵将军惩罚。有没有罪先放一边？你们觉得明天该不该攻城？皇上，臣言有三：一是我军长期征战，借休整的机会积累士气；三是可以趁机筹备粮草，只有粮草充足，军心才会稳固。其他诸位将军呢？李先生，你怎么看？臣以为应该速战速决。据探马回报的关宁军已抵达山海关一带，就算他再慢，7日内也能到达北京城下。此时若不攻城，等秦王大军一到，我军该何去何从？鄙人不溜有个问题想请问左辅大人，坚壁清野50里，请问去哪儿筹备粮草？刘将军有过也有功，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不如让刘将军戴罪立功。其他各部给方亮匀一些粮草，明日一早攻城。立刻通知文武百官，让他们随朕亲征。城楼上危险，陛下千万小心。放心，朕乃天子之躯，他们伤不到我。倒是你要保重身体。
此战过后，朕要让全京师百姓看到镇湘兵的威武。陛下放心。是皇上，皇上要御驾亲征，不止皇上，文武百官也要随行。吾皇万岁，威武陛下！此次攻城民夫伤亡4000多人，将士伤亡近3000人。由于准备不足，导致攻城不利，损失惨重。方良将军，这件事也不能全怪你。听王上的火气又狠又毒，换任何人也不会占到便宜。方良将军不要自责，胜败乃兵家常事。明日攻城定能一雪前师。李先生身体没事吧？来之前，我已经从将士们的口中知道了今天战场上的情况。此次攻城，一是见识了明军新式火器的威力，为明日的攻城做好了准备；二是让我想到了攻心的办法。攻心？对，既然明军搞心理战，那我们也可以效仿。李先生，难道你能让守城的明军投降？当然不能。但是明军的做法让我想到了2个计策。先生，请讲。明日攻城前，安排1000余民工穿明军的甲胄前去投降他们，那就能拆穿明军谎言。如果放进去，就可从中生乱。谁？吴三桂。吴三桂麾下有5万关宁军，都是精锐之中的精锐，他会投降？绝对不可能。请问左辅大人什么时候到达山海关？山海关5天前距离北京不过区600多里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他在观望。对，吴三桂要是想来，早就来了。他在观望，想看看谁会赢得这场事关明廷生死的大战。皇上，当务之急是攻下北京城，至于劝降吴三桂的事儿，需要从长计议。明日攻城，诸位可有良策？明天攻城还是用崩法，或让民夫妇们顶着沾水的棉被前去撬砖。棉被沾水后，不但无法点燃，还能抵御火器响击。想的只是借我的嘴说了2出来。举师，皇上。臣以为此法可行。好，西瑶，为防止吴三桂，你带所部人马去往通州一带驻扎。方良明天先安排1000民夫诈降，随后带麾下所有士兵攻打西便门和广安门。宗敏，你带3万民夫、2万部族攻打阜成门和西监门，其余众将围城佯攻，不得有误。遵命。自北伐以来，我军攻无不克，战无不胜。现在好不容易围了北京，你们更要奋勇杀敌，稍有不慎就有全军覆没的风险。只有尽快攻下北京，我们才能在中原立身，才能从民心顺天意，成就霸业。此战需速战速决。臣遵旨。卖报！重大消息！昨日刘贼攻城，我军大获全胜，以伤亡700人的代价，打死打伤7000刘贼。陛下要在天坛旁建忠烈祠，把所有战死者的名字刻在里面，供万民敬仰。小孩，报纸没涨钱吧？没涨，不要钱。你这小孩多大了？怎么该跟我斗呢？快说多少钱？真不要钱！万岁爷说，昨个守城死了不少人，他们都是大明的英雄豪杰。万岁爷还说了，谁的钱都能挣，唯独不能挣英雄豪杰的钱。刘贼围城攻打京师，大明守军不畏生死，奋勇杀敌，奈何刘死无眼，致259名壮士长眠其死。这些人是父母的儿子，是妻子的丈夫，更是大明的子民，京师的英雄。曾三明、李二狗、赵伯柱，官非的英雄。刘贼抢我们的钱和粮食，烧我们的房子，践踏我们活着的权利。英雄们已经长眠于此，我们除了能将他们埋葬，还能做什么？杀刘贼，保家卫国！昨夜明军夜袭，对巡夜的士兵发起了偷袭。此战明军死伤仅3人，我军伤亡100余人。胡闹！可是昨夜朕明明特意叮嘱过，让你安排人巡夜，你是怎么做的？回皇上，昨天夜里臣特地安排了4000人巡夜，他们分成若干小队，在成州来回巡逻。可谁成想，他们竟然是奔着这些巡夜者去的。他们拿着超大号的爆竹，见人就扔。巡夜的兵士猝不及防，所以死伤惨重。你是朕带出来的，但是不能仗着信任屡战屡败，所以今日攻城，所有都由宗敏负责。是，全体听令，立刻集结，准备攻城。你他娘的帮我瞅瞅，刘贼这是要干啥？属下没看懂，他们不带武器，看着像是来投降的，但又不举白旗，有点邪门。用白子连珠弹，给我狠狠地揍这帮王八蛋！你们都听见没？给老子炸，狠狠地炸！别开炮，我们是来投降的。陛下，昨日既已猜到刘贼会来投降，为何不受降？圈套而已。这些人不是民夫，是奸细。可是陛下，就算他们不是真心投降，其他人看到这些人的下场后，怕是没人敢投降了。错，大错特错！物极必反，李闯贼开始走下坡路了。太渺小了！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杀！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盗火油！攻城的云梯寸寸崩摧，青铁碎片结着残肢待毙，化作漫天血雨倾泻而下。逃跑者，杀无赦！跟他们拼了！
去！不用推了，火油来了！胜利了！刘贼退了！西城兵马司呈递的题本，请陛下过目。西城兵马司。第一件事是在城中一处疑似刘贼奸细的窝点，由于西城兵马司大部分人都被安排守城，所以请旨派兵围剿。第二件事在城中找到一些从城外射进来的箭矢，箭矢上面绑着白布，白布上面率军突袭刘贼营帐，随后从朝阳门入城，请陛下派人接应。陛下，经过兵部查验，白布上的字确实出自左都督刘文耀之手，印章也是刘都督的官印，不是仿制的。就目前来看，无法分辨真伪，需要根据实物进行判断。假的。啊！李阁老，别看了，朕不是根据字迹和印章辨别的真伪。请陛下赐教。在离京前，朕交代过，如果顺利除掉刘泽清，并将他麾下的兵马收入帐下，为了率兵擒王时，为了防有人冒充他诈降，往来书信中需要使用印信地方，都用永王的。如果来人真的是3，那么这白布印而不是左都督的官印。陛下才智，臣望尘莫及。非常之时，当行非常之事。陛下，现在城内有奸细，城外有冒充军的刘贼，看来他们计划在今夜里应外合打开城门，不得不防啊！李阁老说的不错，咱们是得防备了。既然刘贼开始用脑子了，朕就得让他为此付出代价。守城的是城里的奸细，你们不用管了，朕会派东厂协助兵马书。臣领旨。带着这份红本去往西城兵马司，会同其余4城兵马司，立刻抓捕城中的刘贼奸细。记住，留几个活口，问清楚他们的底细。是。此处竟然是一家商户。王指挥，你确定这里就是私藏刘匪奸细的地方吗？提督大人，就是这儿，错不了。功劳和银子都是3-7分账，王指挥有问题吗？多谢提大人，多谢提督大人。如果2个计谋都被识破了，贸然夜袭造成的损失将是巨大的。不知李先生当初献计时是否考虑过？牛左府多虑了，成功最好，就算成败，死的也都是一些民夫，对我军没有任何影响。都督大人，不能拿他们的命当儿戏呀！消息一旦传出去，我军就失了民心。方良最近是怎么了？完不成军令也就罢了，现在竟然说出这种涣散军心的话。军中的百姓是百姓吗？根本就不是。说好听点，他们是灾民；说难听点，他们就是刘贼。所以死就死了。况且一将功成万骨枯，能死在我顺军打天下的路上，也是他们的荣幸。宗敏立刻安排夜袭的事，成与不成全看天意。通知刘熙，让他密切关注住大军的动态，必要时可以主动出击，将其击退。牛金清，谈判的事就交给你了。方良，领2000兵马、3000民夫去筹备粮草吧。希望这次你不要辜负朕的期待。李先生说了，我军需要做3种打算。第一种是吴三桂不投降，坚持秦王，那么我师需速战速决。如果3天内拿不下北京，必须准备退兵。第二种打算是一边攻城，一边歼灭其他各路秦王大军。第3种局面就不必多说了，如果吴三桂投降，我军将一统中原，将明廷取而代之，诸位也将封官加爵，成就一番水业。遵命。皇上，近日攻城，我军伤亡12000余人，其中民夫8000，士部4000，另有骑兵被明军大炮击中，不过伤亡很少，只有寥寥数十人。明军伤亡多少？1500人左右。我军粮草仅够半月之用，为保军心稳固，臣建议组建4支筹粮队，筹集军粮。据探马回报，
吴三桂率15000兵马出天津，朝北京方向而来，和2万官军已到达卢凤一带，距北京400多里，仅需3日就能到达北京城下。皇上，今日攻城时已按照计划将信息送进城内，不知皇上是否要夜袭？夜袭？早在北伐之前，李先生就将此计献于皇上。东南方向有情况，快去通知刘都督，快开城门！我等是原山东总兵的部下，现已归左都督统领。今夜刘都督率1万兵马进京寻秦豪，快打开城门放我们进去！来者何人？往前一步，别怪我等不客气。本官乃右军都督府左宗督，既是如亲来，让他亲自来到城下见我。叔父大人，侄儿在此，快打开城门，等刘贼反应过来就坏了。快进城，我这就让人升闸。叔父大人稍等。这些人都是山东兵，等他们进城后，我再进。打！给老子往死里打！这个嗜血的幽灵是阶级地悄无声息的。疼了，疼了！杀一个赏银10两，杀3个官升2级。快跑！头功归我！快跑啊！上当了，中了明军的埋伏。陛下面有不悦之色，不知陛下忧虑什么？朕在考虑是否迁都。臣敢断言，凭金风城都市城防军心，守10天半月绝无问题。待秦王大军合围，刘贼自摧。陛下忧心的恐非刘贼，不是刘贼，陛下指的是贱奴。若刘贼攻不下北京，他们会去哪里？臣以为是宣父，再谨慎些，或透守大同。这正是朕所忧。金比已得火炮之术，单凭坚城难挡。陛下，山海关距京师600余里，吴三桂关宁军必能擒王。李阁老，吴三桂为何至今未至？是战马疲达，亦或途中遇阻？朕不指望他们，亦不弃他们。然若刘贼退去，朕与京师当何去何从？前惹亡国本需从长计议，然臣退守时，见奴绕道出行，不如强挤筋骨，打铁还需自身硬。文武百官若同心，何惧风雨？然，与其寄望嫡系，不如强挤筋骨，打铁还需自身硬。好，有李阁老此言，朕心甚慰。群臣若同心，何惧风雨？第二件事，朕要设新衙门，土地司。陛下，此事牵涉皇家，臣等拒之。今刘贼肆虐，藩王若不纳赋，朕即撤守军。待刘贼屠腊殆尽，朕再收复山河，彼等寸土皆无。土地司专司藩王田赋，锦衣卫、东厂协同督办。有田、有钱、有人、有权。土地之患，非天灾人祸，实乃人祸。朕要这大明江山根正弥直。王承恩，让永卫营的庞子进带200永卫营将士来见朕。对了，吩咐军器舰让他们找100套暗甲和棉甲，朕有用。庞子进参见陛下，免礼平身。谢陛下。不知陛下找这么多甲胄用来做什么？昨夜与锦衣卫剿灭刘贼奸细有功，每人赏10两银子。多谢陛下。去将暗甲和棉甲叠在一起，套在远处的木桩上，再用2套暗甲叠在一起，套在另一个木桩上。拿弓来，穿甲剑。王爷，你们去看看射穿了几层甲胄。里面的暗甲没事，右边甲人2层暗甲都没事。陛下，非攻不利，实乃甲胄厚重。你怎么看？我曾在西北边军打过仗，我甚至辽东宪真女骑兵战术都一样，用藏弓拒狙，进人而发，不射甲胄，射面部。我们私下里管这种射箭方法叫贴脸箭，因为臣听说箭奴那边只露双眼。你们再去看看射穿了几层甲胄。回皇爷，右边的双层暗甲射穿了1层，另一层没有穿。朕知道了，换手铳，用白子连珠弹将火筒置于殿门，对准前空门。木桩甲人移至前空门前。皇爷，左边暗甲和棉甲被射穿了，右边的2层暗甲虽被射穿，但木桩上留下的痕迹很浅。八旗兵哪个兵种给你的印象最深？众3。等等，你们都进前来，坐下一起听。庞参将继续。是陛下。如果八旗兵是类似于蒙古骑兵的骑射军队，
是绝对打不过我大明边军的。而且建州女真不是严格意义上的游牧部落。陛下，在下是骑兵出身，骑射不如步射的稳定命中率低。我军免甲暗打对箭矢防护极高，故骑兵多用贴脸不退。若仅有骑兵，我军箭矢轰骑马匹，一自溃。然八骑实为分四类，分其多蒙古人、重骑兵、满人及索伦兵，兵种之多胜我军。其中最难缠者重甲步兵。为何？箭奴先遣重甲，双层乃至3层甲厩，骑马抵近后下路拉阵，箭矢难透，火枪难伤，唯大炮可制。然炮兵一旦暴露，八旗骑兵即从侧翼偷袭，我军炮兵无甲，调转炮口不击，顷刻覆灭。反击啊！用大炮轰他们！王公公，重提3支马，一匹免甲。火铳难伤，大炮难调，想象漫山遍野重甲重体3压境，炮兵反被骑兵突袭，此乃绝境。八骑兵的重骑兵与我，比试炮还要恐怖败敌，去年军令侦察。皇爷，刘贼攻城了！晚上攻城。武孝营，选200人套双层甲胄，今夜必是恶仗。臣领旨。投降不杀！投降不杀！加快脚步！春风多这样探哨，出山东不利攻众啊。其次，军锋中前锋依然是离5000美军接应，西遥我虽应该是这样看到5000关宁军敢主动出击，而然出现的预应就于一带，而王永吉的1000先锋部队已经到达三河附近。皇上，王永吉的先锋部队是何人领兵？李信忠。粮草将尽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炸开城墙。放火药，炸！以为破城在即，死死堵住！快跑啊！要爆炸了！快趴下！要爆炸了！火戳主事役，开城门！迎闯王，闯王来了不纳粮！都他妈给老子站住！逃跑者死！拿起你们的武器，和老子一起杀敌报国！杀！1号主体3，开炮！清理1号头3。2号头3准备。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援军至！所有人，远攻长剑，放风筝！杀得好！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！捂脑袋干嘛？拿起武器上啊！皇爷，咱们快走吧，这里危险。其他城门的援兵来了吗？回皇爷，正在往这里赶。庞参将，轮到你们了。永卫营，大丈夫生当有鸿鹄之志，死当马革裹尸。随我一起杀！皇上，德胜门被人打开了。里面冲出来1支1000余人的队伍，一半骑兵，一半步兵，是投降的明军吗？不像，莫相来报信的时候，他们正列队去往朝西金门方向。宗敏，派2000骑兵，让这些明军见识见识什么叫精锐。陛下，永卫营乃陛下亲军，应该留在城内保护皇城和陛下的安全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不能派出城去与刘伟作战啊！陛下，按照陛下的吩咐，此次外出作战，所有人身穿双头甲，500步兵西便门上给你们擂鼓，等你们凯旋。末将得令，出发！列阵！列阵！咱们的骑兵来了，怎么了？跟他们拼了！大家上啊！列阵！踏马的这伙人什么来路？怎么这么难缠？皇上，这就是臣之前对您说过的辽东箭弩重步兵啊！辽东箭弩重步兵，这是什么兵种？辽东箭弩重步兵就是这种打靶撕开口子，一旦口子被打开，接下来就是箭弩的大军冲锋，彻底粉碎我们的抵抗。箭弩的重步兵有很多吗？10万箭弩兵，如果甲胄足够的话，重步兵将会更多。
可是皇上，传令，冲击敌军军阵。遵旨。皇上有令，冲击众步兵方阵。退兵！陛下，臣请派人将永无营将士的尸骸埋葬。去吧，小心敌袭。诸位将士，永卫营抗击刘贼，虽死犹荣。从此以后，只要大明在，他们的家人就是朕的家人，他们父母妻儿就是朕的父母妻儿，他们的名字刻入忠烈祠，供万民敬仰。吾皇万岁！吾皇万岁！范景文，从朕质问，北大就堵截。陛下，昨夜东便门外射进来几支箭矢，上面绑着信件。信上写了什么？蓟辽总督王永新率领5000关宁军奉旨秦王，预计明天早晨到达京师城外。辽东总兵吴三桂领1万关宁军奉旨秦王，此时已到达玉县一带，预计3日后抵达京师。还好，虽然吴三桂和王永基来得慢，但终究是来了。京师被围5天，他们是第2支秦王的大军。朕知道了，到时候直接让他们进城吧。具体查验身份的事，你们兵部负责。陛下，按照朝廷的规矩，秦王大军不能入城。臣的意思是，让他们在城外扎营，与刘贼野战。规矩？水晶都快被敌人偷了，还他妈搞规矩？朕让唐秦入城时就已然破坏了规矩，再破一次规矩又有何妨？臣领旨。李阁老，你觉得关宁军来了，刘贼会退兵吗？说话。臣以为刘贼会退守宣府。宣府乃我朝9边重镇之一，进能觊觎京师，退能透守大同，属于进可攻退可守的地方。居庸关虽然易守难攻，但距离京师太近，刘贼不会在此处停留，所以臣以为刘贼如果退兵，会透守宣府。形势确实是这么个形势，意料之中不会有意外，当然也不排除会退守大同。李阁老，知道朕到底想问什么吗？知道，陛下想问刘贼退兵后，京师防线该如何布置？对，朕考虑的是后刘贼时代北京城的防线该如何布置。守卫京师的重中之重在于冀州镇，冀州镇距离京师300里，居庸关甚至宣府都可支援。崇祯2年，就是因为冀州镇武备松弛，兵力不足，才导致建奴以夷为向导，通奴入犯中原。臣以为在冀州镇屯以重兵，不但能震慑建尼，还能拱卫京师。只是李阁老是信不过朕，还是信不过大明？有话直说。只是关灵军太少了，驻守山海关就无法驻守冀州镇。朕会用关宁军守山海关，但不会用他们守冀州镇。难道陛下信不过他们？李阁老，如果朕派你练兵，新招募的士兵多久才能拥有一战之力？回陛下，臣至少需要半年时间练兵，才能让他们拥有一战之力。好，立刻拟旨，等刘贼退兵后马上发出去，让山海关总兵高帝率领麾下1万兵马去往冀州镇驻守，着兵部招募3万新兵前往冀州镇练兵备战。王总督，6000关宁军的饷册带来了吗？带了。蓟辽总督所部6014人，之前拖欠的饷银，拜上皇上发的5两守城银，共计是138322两，对吧？哦，不对，来的路上战死400多人，具体是多少人？409人。陛下规定，凡战死者每人发50两抚训银，官职每高1级多发2两。他们的抚训银便由王总督带领吧，总共是158772两银子，请王总督去兵部发银子。皇帝果决如刃，务实如铁，就连守城军民眼中的杀气，竟也胜过边军精锐。这大明变天了！皇上，西瑶所部2万精锐在通州一带驻扎，与刘文耀交战后仅损失几百人，其余各部也损失惨重。营中还有多少民夫和百姓？回皇上，营中民夫百姓加起来约有3万，3城前民夫和百姓总数至少有7万，怎么损失这么多？是皇上，连日攻城损失了3万，另有1万百姓逃了。区农民而已，就算全死了也不足为惧。不过，久攻不下，逃者必众，这不是个好事。皇上，臣提议将刘西瑶将军的兵马全部召回，
用来对付关宁铁骑。李先生，我认为没必要。王永吉只有6000兵马，我军有10万之众，他如我认为没必要。非也，我军曾能调动若10万点，少军决战，我军不一定是他们的对手。李先生怎讲？李先生做此话的娱乐，10万民工兵和王永琪人马，我虽有100万大军，只有2万，不足为惧。如果他们敢野战，我军正好趁势杀入城中。非也，虽然明廷能调动的兵马只有4、5万人，但如果他们毕其功于一役与我军决战，我军不一定是他们的对手。李先生此话怎讲？皇上，我军现有6万精锐，其中2万精锐驻守在通州，其余配4万人，都在东面突袭我军，我军必将大乱，到时候兵败如山倒，纵有100万大军也是徒劳。李先生此言差矣。我军在城中的细作虽然没了，但据之前传出的消息，明廷能用的人少之又少，3大营都是些老弱病残，守城还行，野战就算了。锦衣卫、东厂、5城兵马司、永卫营加起来也万余人，算上唐通和人马，能野战的人最多只有2万，不足为惧。如果他们敢野战，我军正好趁势杀入城中。我认为牛左辅说的是。请皇上陈一支兵马，臣愿意前去陈。诸位将领也是就事论事。皇上，臣没有生气，是真心想筹备粮草。那朕就给你3000兵马负责运粮，如何？多谢皇上。皇上，李先生对战场的局势把控明显不如从前了。是啊，李严毕竟是大顺的谋士，就算现在不行了，曾经的他也劳苦功高。明日继续李过，你们率麾下3万步兵与2万民夫。明日一下领旨。张纳，你率领本部兵马作为全军总预备队，随时准备接应。末将遵令。此一战定生死，若是胜了，你们将与朕一起名垂青史；若是败了，朕和这北京城的命运一样，城破人亡。请诸位记住，你们的身后是朕，是大明，是万家灯火，是天下苍生。此一战必须胜！起兵伐贼！生火雷！我不想死，你们谁来帮帮我？我走不动路了。将军，士兵出城了。这是22将领的关宁军，谢军秀，你领1万骑兵前去迎战。末将领命。等等，不对，人数不对。昨日进城时只有6000余人，现在的人数怕是已经上万了。袁将军怎么办？请朱黄训传军传令，马士耀将军与本将军结阵，据守营寨，不得有误。用骑兵冲阵，顺军的将领大抵是疯了。骑兵的优势在于机动性，放风筝、打游击、追击，冲阵是步兵的活儿。开炮！妈的！听令，随本将军一起杀敌报国！吴子奇，吴三桂，他不是3日后才到吗？吴三桂，朕也混入的惊天伟绩。结阵御敌，快向皇上求援！报皇上，求援！求援？是的，皇上，将军和年轻军参战了，对方兵马太多，他的人顶不住了。放你娘的狗屁！不允他！我军精锐都在他帐下听命，让他想尽办法顶住士兵的攻击。盗火油！逃跑者杀无赦！完了，全完了！立刻通知皇上，我部兵败，请皇上兵退20里，暂避关宁铁骑锋芒，收虏败军。完了，全完了！立刻通知皇上，我部兵败，请皇上兵退20里，暂避关宁铁骑锋芒，收虏败军。传令，和诸位将军立刻退兵前往居庸关，距离北京城不足100里，进可攻，退可守。只要站稳脚跟，朕就能卷土重来。胜了，咱们胜了，刘贼退兵了！放你娘的狗屁！刘贼不是退兵，是败了。李副将说的对，刘贼败了，败了！日月山河永在，大明江山永在。吾皇万岁！吾皇万岁！陛下，刘贼昨日兵败后退守居庸关，根据探马来报，刘贼大军
已从居庸关出发，退往宣府。昨日战果如何？昨日我军与刘贼在城外决战，此战共杀敌29297人，俘虏8344人，我军死亡2709人，重伤1251人。这场胜利来之不易，兵部就论功行赏吧。但是记住，这些功劳是将士们用性命换来的，钱要切切实实的发到每个将士的手中。一旦被朕发现有人截留赏银，诛其九族。领旨。陛下，刘贼虽然兵败，但只是暂时的。朝廷面临的问题还很多，这是臣的题本，请陛下过目。李阁老有话直说吧，朕回头再看。刘贼新败，但要防止卷土重来，且现在辽东已尽落贱奴之手，不得不防啊！所以李阁老的意思是，臣提议重整京师3大营，在此期间广招兵士进行操练，补充经营战力。陛下，臣请辞经营总督一职。为何请辞经营总督一职？回陛下，经营总督按领由勋贵武将担任，现在京师之围已解，所以还是按朝廷的规矩办事。内阁什么意思？臣等意见一致，应从勋贵之中选一武。阁老的意思，经营总督一职不能空缺，现在满朝文武都在，你们觉得谁担任经营总督合适？臣荐举左都督邱苗担任。那就按诸都差事不好当，左都外经营士兵在最短的时间内拥有与敌军精锐一战的能力。臣谨遵圣意。朝廷9边已18边，只有冀州一镇可守。当务之急是在冀州布置重兵，抵御刘贼和贱奴。那就让李守看调任冀州总兵吧，高齐继续任山海关总兵。王勇使下圣旨，让各地推桑大军官任原职，但驻地由宁远原路返回，继续剿灭刘贼。不知陛下有何顾虑？贱奴，贱奴，难道陛下认为贱奴会在近期入关劫掠？不是近期。如果朕预料不错的话，距离贱奴入关还有2个月。李阁老，你说说。贱奴为何屡次入关？刘贼大闹，贱奴必浑水摸鱼，探我军虚实，趁机消灭我军有生力量。李阁老说的不错，抢人、抢粮、抢金银，多好的时机！如果朕是范文成或者多尔衮，必定会选择在夏收这个时间段挖开长城入关，亦或者模仿李自成围攻北京。诸位，你们觉得2个月时间能剿灭刘贼吗？大军一去一返就将近2个月时间，如果此时撤回秦王大军，到时候贱奴围城怎么办？他们可不是李闯贼，贱奴现在要人有人，要炮有炮，京师的城墙能扛见贱奴的红缨大炮吗？所以朕认为当务之急是招安刘贼，又称联贼制夷。不知陛下要联合谁对抗贱奴？张献忠，用合纵联俄之策让张献忠牵制李自成，我军则与贱奴兵锋相对，只要在关内击败贱奴一次，2年之内他们定不敢再次入关劫掠。陛下，就算张献忠愿意接受招安，他也不会攻打李自，他手臂只有一个，就是借机休整，趁机复叛。如果这么做的话，完全等于养寇自重啊！所以朕开出的条件是让他牵制李自成，而不是攻打李自成。朕和大明需要时间进行休整。大县里兄弟也需要生息。李阁老，万县不必考虑，速查重庆周边兵马。臣明白了。四川总兵刘嘉因3000兵马驻顺庆，秦良玉将军不足1万人守中州，逆流而上，可断张献忠后路。诸位递交于武将，何人可任总督？臣觉秦良玉最为合适，然年事已高，恐难受。老以上分犯，他秦良玉定可担此轻负。其威命足镇诸将。南方武将总督川虎云贵使军务，于四川与张献忠对垒，遵旨。袁继前现在何处？陛下，袁继前驻守九江，总督江西、湖广、安庆、应天职务，麾下约2万兵马。即命袁继前自九江逆流至武昌，向左玉借兵5万追击张献忠。陛下，若左阳玉不借呢？那就让袁继前将左玉父子砍了。陛下，左阳玉拥15万众，一旦哗变，李阁老可知左阳玉顶着官军名号行刘贼之实，他早该死。朕曾瞻前顾后，今撤物，怕无用。今日不除，他日必成心腹大患。即刻罗列左良玉罪状，星夜送至袁继胜。左氏父子伏诛后，麾下兵官官升一级，虎发军饷。朕不信他们会反。纵反，前有张献忠，后有九江、南昌、安庆、饶州、徽州、越州6府合围。秦良玉5万精兵，粮饷充足，足可牵制张献忠。当断不断，反受其乱。李阁老，移旨。四川军饷如何筹备？京师太仓银库虽然有钱，但兵荒马乱，这些钱无法在短时间内押解到四川。如果钱粮足够，尚能与张献忠一战；若是没钱，怕是难为无米之炊。此番大战的钱粮，就让宗室的蜀王出吧。朕写个借据，向蜀王借银300万两，借期2年，到期偿还，如何？臣以为写借据没问题，怕就怕蜀王有钱，哭同不。那就让锦衣卫东厂查，一旦查出，就以欺君论罪，先羁押抄没加钱后押往京师。陛下，蜀王乃皇室宗亲，如果要治罪，需要明制面上的证据，怕是难堵众人之口。臣以为不妥。陛下，蜀王乃皇室之人，内阁不便参与。当年太祖皇帝封藩为了什么？就是为今日做准备。朕有3个办法，你们琢磨琢磨哪个合适。
陛下不妥，那就只能来印招了。李阁老，你给秦良玉拟2份圣旨，第1份是任命他担任川云贵4省总督，节制4省兵马。此举朕会让人墨吉等镇把王招口信，张献仲来势汹汹，重庆不保，成都难守。如果你们是蜀王派兵护送蜀王去往云南吐资，暂避祸。虽然只是口信，在收拾下将军的火急离开成都，西往云南。这就对了。等蜀王收拾好家产财物，前脚刚离开成都，后脚秦良玉就会奉旨将他擒拿。秦良玉为何擒拿蜀王？祖制，太祖皇帝有制，我朝藩王不得擅自离开封地，否则削藩夺籍，贬为庶民。可是陛下让蜀王出蜀地避难的。朕让人传的口信，传信之人已死，如何证明此话是朕说的？朕的口信明明是让他死守成都，不得擅离封地。这陛下乃95之尊，应该一言九鼎。方尚书此言差矣。朕在你们这些忠臣面前一言九鼎，对付那些死皮赖脸的人，必须反其道而行之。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。他作为我大明朝的藩王，更应该担起自己的责任。如果朕向蜀王借钱，从他不借的那一刻起，朕就可以杀他了。我大明不养闲人。现在朕给了他一个活命的机会，他应该感谢朕。就这么办，先给袁继深一道密旨，让他设计除掉左良玉，随后给秦良玉2份圣旨，让他向蜀王讨要钱粮。如果蜀王既不借钱，也没中计，秦良玉可以直接抢，罪责全算在朕的头上。非常之时当行非常之事，只要挡住张献忠，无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朕都能承受。王永吉来了。王永吉啊，王永吉，你终于来了。可惜吃屎都没赶上热乎的，热乎的屎被吴三桂抢了。现在刘贼兵退宣府，就算想抢功劳也无功可抢。陛下，这是要造反吗？子君放心，有些话朕不便明说，但李自成围城的情况，短期内不会在此相续出现了。臣妾愚钝，不知道以何名义进行赏赐，更不知赏赐多少。朕于3月5日封江运为平西伯，按祖制应该进行封赏，你就按照内廷的规矩办。臣妾遵旨。朱三桂现在何处？回陛下，1万关宁骑兵驻守在城东10里处。这就是你说的派人送进城下？他没有要求大军进城休整。半个时辰后，只是请求兵部、户部给一些粮草以解燃眉之急。还有，立刻通知内阁、督察院、兵部、吏部，遵旨。同前往婚场定议事。奴才告退。平少伯准备好了吗？王内官，陛下今早听说我进城时，高兴还是不高兴啊？京师物价飞涨，王内官受了，这是我一点心意。回平少伯这是何意？我是在殿外隔着门汇报，陛下没让我进门，所以看不到陛下的表情。没事，我就是怕陛下不高兴。平少伯吴三桂在殿外求见。吾皇万岁万万岁万岁！臣徒儿秦王来迟，请陛下降罪。免礼，平身。臣惶恐，臣不敢。朕的话就是圣旨，平身吧。陛下，臣弹劾平先伯图。宁远一离京师不足1000里，3月6日从宁远出发，3月29日才抵达京师城下。若想真心勤王，最多10日就能进京。时间他录了23天王，而是乱世之下保存实力，坐山观斗，伺机得利。臣不义。此等无视君王之人，应该予以重罪。陛下，臣有罪，臣也认罪，但臣嘴里的罪与施大人口中的罪不同，臣请陛下听臣解释。朕在听。臣马动丞相立刻组织兵马千里秦王，但贱奴在侧虎视眈眈，一旦臣领精锐进关，剩下的人民百姓将遭受灭顶必溃，所以臣才进前永远百姓进关，望陛下见谅。秦王10月先下，入关之后只许派步兵，都是骑兵，6天的路，13天。御史大人所有所不知，不是我来的晚，应该知道有没有红巧之人，是粮草跟不上，京中粮尽，只得筹粮。千上下楼6千骑兵凑足粮回后出发，紧赶慢赶，终在今晨抵京。可无论何缘，臣秦王来迟，请陛下降场罪。令人毛骨悚然。平说伯，既然你已经认罪，那就按照规矩来。